新传媒新闻记者陈庆林报道。下一集新闻要告诉您，搜索经济餐网站上的咖啡店增至46家，受访业者反映，经济餐受欢迎，过去2周生意增加约2成。亚细安残疾人运动会再传捷报，游泳项目又添2面金牌，田径选手贡献1金1银。真好听的 baby。我在你好了，我在给你好。哎呦，很好听呢，你这不个好听，好听的，不好听。你不要填听，你的填的歌词不要听，奶奶喜欢听，要听你再唱，我喜欢。不要有一再个唱啊，有个小妹妹在那边，要。哎，他几点去睡觉？讲完妈妈回来再念。哎，看时间睡觉去。baby。等一下了，我刚喝完我的奶。你奶还没喝完，打你屁股完讲。喝完了。OK， 屁完了呢。我刚喝完我的奶。刚刚喝完就继续熬了呢。